这是哪儿？剧组片场。你就是父王赐给本宫的男妻。父王，本宫男妻穿书了，穿成了刚才吐槽的那本《东宫折枝》里的炮灰男妻，而且开局就是送命剧，3天后就要冲撞太子被发配。我他妈就是吐槽了一句，请让我穿进来亲自体验。哑巴了。啊！要不还是让雷劈死我算了。好好休息。所以我现在叫陆青瓷，原主这名字还挺好听。这系统是认真的。这任务不做会怎样？任务失败惩罚雷击，是否尝试？那还是做吧。土味情话库已开启。死也要死得有尊严，总不能真被雷劈吧？公子，您打听太子殿下的事儿，奴才跟您说，您可千万别往外传。你说，太子殿下不近女色，也不近男色。去年有人往殿下床上塞人，第2天那人就被发配去守皇陵了。公子，您保重。谢谢啊。我为什么要受这种罪？没天理啊！倒计时30分钟。死就死吧。谁让你进来的？殿下，臣妾昨晚做了一个梦，梦里殿下变成了月亮，臣妾变成了星星，想挂在殿下身上。臣妾想亲近殿下。你方才说什么？臣妾说想挂在殿下身上。走水了，屋顶走水了！妖孽！恭喜宿主首次攻略成功，触发隐藏效果，震慑，攻略进度10%。公子，您没事吧？小福子，你说这屋顶修好要多少钱？公子，宫里都在传说您是新来的男妻会招雷。我只是说了句情话，是雷自己要劈的，关我什么事？殿下，昨夜天象异动，子明星旁出现异星，主东宫有变。说人话，就是您身边有异人。20年前也有过一次类似的天象，那时前朝国师入宫。殿下，退下。妩媚，要妩媚，妈的妩媚到底怎么演？检测到攻略对象关注度上升，当前攻略进度15%。新任务：明日5时前完成第2次攻略。任务失败惩罚雷击。公子，苏婉婉姑娘来了。谁？丞相府的庶女苏婉婉，她一直想嫁给太子殿下。这光环闪瞎我的狗眼。听说公子身子弱，婉婉特意带了补品来探望。苏姑娘有心了。这是婉婉熬了一早上的，公子趁热喝了吧。无事献殷勤，非奸即盗。好家伙，这是巴豆味的。殿下辛苦，臣妾想把这碗燕窝献给殿下尝尝。这怎么行？这是婉婉特意为公子准备的。正因为是苏姑娘特意准备的，才更该让殿下尝尝。殿下每日操劳国事，臣妾心疼。这是女儿家的心意，殿下饶命！那燕窝里加了东西。加了什么？是巴豆。婉婉只是一时糊涂。一时糊涂。他是本宫的人，这个他是说我。婉婉姑娘既然这么喜欢送人东西，那就送去边疆吧，正好戍边的将士们缺个知冷知热的人。殿下饶忍！殿下！你故意的。臣妾听不懂殿下在说什么。恭喜宿主完成隐藏任务，打脸白莲花。攻略进度+5%，当前总进度20%。新任务：今晚子时前完成有效撩拨，任务失败惩罚雷击。又来，还有6个小时，
为什么每次任务都在半夜？系统，你没有心。今日份土味情话，殿下，您知道您像什么吗？像我的心上人。这种话让我怎么说得出口？谁让你进来的？臣妾想殿下了。殿下拍泽子辛苦了，臣妾给您揉揉肩。你到底是谁？殿下，您知道您像什么吗？像我的心上人。好，很好。你给本宫等着。恭喜宿主，任务完成，攻略进度+10%度35%，检测到攻略对象情绪波动剧烈，疑似触发隐藏剧情。完了，这书房得赔多少钱？公子，殿下有令，从今日起，公子不得踏出寝殿半步。禁足了。苍蝇都飞不出去。公子出大事了！钦天监连夜上奏，说异星入东宫，天象有变，陛下召见太子。听唤子出宫时，脸色很难看。完了，不会是因为那几道雷炮飞南齐之后怎样？被发配边疆，死在路上。现在有系统，应该不会那么惨吧？检测到宿主情绪低落，是否需要播放 BGM 缓解心情？检测到宿主当前困境。什么故障卡？系统故障卡，当前剩余1张。这东西用了会不会出事？用打光，系统每次发布任务时，脑子里出现的就是这种光。知道本宫昨晚去见了谁吗？20年前像你这样出现过。内皇告诉本宫，也有一个人是天外来客，他说自己是星象，懂天机。他消失前是前下一句话：20年后会有人带着他的残念归来。你说什么？你是天道？20年前，有个自称国师的人来到皇宫，他告诉父皇，这个世界的天道是有意识的，那天道意识就是我。本宫一直存在，只是以人身醒来是在20年前，所以那个国师也是穿越者。他还说20年后会有人带着他的残念归来，那个人会是天道的另一半。另一半？那个人就是你。本宫等了20年，也有让人心悸舒的抱在耳中，终于等到你，终于等到你。你那系统就是他留下的残念，他引导你土味情话，那些雷击都是他在帮你唤醒本宫。每次被雷劈不是惩罚，是本宫与天道共鸣的表现。你每说一句话，本宫的情绪就会被牵动一次，雷越强，证明本宫越已经死机了。系统没有回应。从今日起，你是本宫的人啊！继续撩。什么？用你那些土话那些破词儿继续撩。本宫喜欢看你明明紧张的要死，还要硬着头皮念那些肉麻话的样子。这是什么变态爱好？本宫早看穿了，什么柔弱妩媚，全是装出来的。你根本不是这个世界的人，只是一个穿越者。但本宫不打算放你走，与其让你流落在外，不如留在本宫身边。小棋子，欢迎入局。恭喜宿主完成隐藏任务，唤醒天道本源，奖励永久绑定天道，雷击免疫，反正被劈的也不是你。系统，你不是死了吗？已死，这是自动回复。宿主保重，本系统去修复下个 bug 了，再见。萧环就住在那里，以监视为名，欢迎入局。等等，他该不会真的动心了吧？我没说情话。公子，太子殿下搬来偏殿了。什么？说要监视您，防止您再招雷。完了，这回是真的入局了。醒了。早膳用了，正准备用。冷静，他只是来监视你的。殿下，您这是用膳？您的膳不是在偏殿？本宫想在哪里用膳，就在哪里用膳。他在看我，他为什么要看我？殿下，臣妾有个问题想问您。说。殿下知道臣妾最喜欢什么酒吗？什么酒？和您的天长地久。继续。殿下，臣妾能问您一个问题吗？说。那个前国师他是什么样的人？一个话很多的人。他说他来自一个全是代码的世界，来这里是修复 bug。他教本宫很多，然后说他要走了。他说什么了吗？他说20年后会有人来接替他，
他让本宫等着。您等了20年。叶立良，进去吧。你刚才的问题，本宫等的是你。本宫等的是你。那句话在脑子里反复播放，像回声一样，一遍又一遍。系统早就没了，但雷还在，因为萧环还在心动。殿下累不累？不累。那殿下在臣妾心里跑了1天，怎么会不累？殿下喜欢吗？继续。又来了。殿下，臣妾最近缺一样东西。缺什么？缺个像殿下这样的男朋友。你到底为什么这么喜欢被雷劈？因为那是本宫与天道共鸣的表现。雷越强，证明本宫越在意。第一次你问天长地久，本宫心里动了一下；第二次你说在你心里跑了1天，本宫又动了一下；第3次你说缺个男朋友，本宫心动了。殿下，是不是喜欢我？你觉得呢？雷越强，证明他越在意。凭借一声连绵不断，完了，他真的动心了。公子，不好了！早朝上有大臣弹劾公子妖孽惑主，说连日雷击都是因为公子，还有人翻出苏婉婉的事，说公子擅渡蛊惑太子，殿下会怎么处置？我也想知道。那些人说的话不必放在心上。殿下，本宫说过了，你是本宫的人，轮不到他们议论。公子，您是没看见殿下在朝堂上的气势，直接把那几个下臣跪下了。殿下说本宫的人谁敢动，本宫让他灰飞烟灭。别听他说，本宫只是实话实说。进去吧，太阳晒。本宫等的是你，你觉得呢？答案不是很明显吗？怎么还不睡？殿下，臣妾有话要说。说。殿下，臣妾可能真的有点喜欢你了。本宫等这句话等了很久。从今日起，你是本宫的人，本宫护着。本来就是你的人。再说一遍。不说。那本宫再说一遍，你是本宫的人，从前世到今生，从今往后都是。知道了。你的人。谢殿下。殿下，礼部张大人求见。让他进来。张大人请。下官奉陛下旨意前来与殿下商议下月万国朝祸事宜。这位就是天命君吧？与殿下真是天造地设，给天命君裁几身新衣。本宫的人用不着别人献殷勤。是下官唐突了。殿下，人家只是一片好意，你干嘛吓他？本宫的人只能本宫送东西。这也太霸道了吧。行吧。公子，御花园的菊花开了，你要去看看吗？去看看吧，正闷得慌。你就是那个传闻中的天命君。传闻？本宫是北公主拓跋月，这次来长安就是为了看看能让太子殿下当众维护的人长什么样。这什么情况？又来一个情敌？长得确实不错，不过你觉得你挣得过本宫？放心，本宫对男人没兴趣。不过本宫倒想试试太子殿下到底有多在乎你。走，陪本宫逛逛御花园。拓跋公主，请自重。哟，太子殿下这是吃醋了？他是本宫的人，本宫又没抢，就是想让他陪本宫逛逛。不行。为什么？他只能陪本宫。这是人能说出来的话？好，本宫服了。太子殿下，您这占有欲，本宫甘拜下风。改天再找你玩，记得保护好自己。这位太子爷可不是一般人。殿下，你至于吗？他只是开个玩笑。至于。以后出门叫上本宫。公子，刚才在御花园，好多人都看到了。太子殿下当众说他只能陪本宫，这话传出去，整个长安都知道您是谁的人了。能不能低调点儿？不能，殿下就是要让所有人都知道。怎么不进去？殿下，臣妾今天很开心。虽然殿下占有欲强的离谱，说话也不中听，但是臣妾喜欢。再说一遍。臣妾喜欢。本宫也是。怎么了？
殿下每天上朝，臣妾在宫里等殿下。殿下知道这叫什么吗？叫什么？叫朝思暮想。本宫走了。你看，他耳朵红了。公子您这都能看到？父皇要在3日后举办宫宴，为各国使节接风。你作为天命君，也要出席。殿下，臣妾第一次参加这种大场面，万一出丑怎么办？有本宫在。殿下，臣妾想问你一个问题。问。殿下知道臣妾最喜欢什么时间吗？什么时间？有殿下的时间。本宫也喜欢你。原来他被撩的时候也会害羞啊。只有我知道，那些雷都是因为我。殿下，臣妾可以亲你吗？因为萧恒的心跳已经盖过了雷声。这种问题不用问。为什么？因为本宫永远会答应。太甜了，太甜了！你哭什么？你不懂。公子，您这样出去，肯定惊艳全场。我只求别出幺蛾子。好看吗？殿下，你说好看，臣妾就给你一个奖励。什么奖励？我是透明人，我是透明人。别紧张。天命君入宫已有月余，今日得见，果然风采过人。不知天命君可会些什么才艺，也好让我等开开眼界。来了来了，果然有这种桥段。周侍郎，本宫的人需要向你展示才艺。臣不是这个意思。那你是什么意思？陛下，臣愿献丑。臣要表演的才艺是背圆周率。圆周率是臣家乡的一种学问，数字无限不循环。臣可以背到小数点后100位，3.14159265358979323384626433832795028419769全93751084197469445523078628803482039744552307822170679了。好，好，好，有趣，果然有趣。殿下，臣妾表现如何？很好，这雷声现在已经是我的勋章了。圆周率是什么？就是一个很长的数字，在臣妾家乡，很多人用它来炫技。炫技就是显摆自己厉害。下次不用这样，有本宫在，没人能欺负你。殿下，你这是在关心臣妾吗？殿下，臣妾今天很开心。我提笔你名为序，写下了一句爱意随风起，雨落下。哟，天命君晒太阳呢。拓跋公主有何贵干？本宫无聊，来找你玩。殿下会吃醋的。真的吗？那更好了，本宫最喜欢看人吃醋。太子殿下来了，来得正好，本宫正和天命君聊得开心呢。殿下别这么紧张，本宫又不会吃了他。拓跋公主，请回。行，本宫走。不过，殿下，你越是这样，本宫越想逗他玩。殿下，他开玩笑的，有不祥的预感。殿下，你干什么？回宫。我知道回宫，但是能不能放我下来，我自己走？不能。殿下，你冷静。本宫很冷静。刚才他对你做了什么吗？你是本宫的，你只属于我。殿下，你吃醋的样子挺可爱的。可爱？对，可爱。殿下，如果有一天真的有人要抢走臣妾，你会怎么办？本宫会让那个人知道什么叫后悔来到这个世上。臣妾知道了。睡吧。
公子，陛下召见。什么？陛下？传旨的太监就在外面等着呢。公子快换衣服。皇帝召见，为什么？要干什么？会不会有危险？宣陆大人觐见。臣陆青辞参见陛下。平身。哈哈哈哈，不错，确实不错。太子那小子20年来从没对任何人上过心，你是第一个。那天宫宴你背的那个圆周率，朕查过了，不是这个世界的学问。放心，朕不追究，朕是想确认一件事，你是来做什么的？陛下，臣是被一个东西要让臣唤到醒太子殿下。唤醒太子殿下是天道。果然，20年前那个国师也说过类似的话。他说太子不是普通人，是这个世界的主宰。他还说20年后会有人来，那个人会是太子的另一半。朕不知道你们那个世界是什么样，但既然来了，就好好的。那小子朕从小看着长大，从没见过他像现在这样有人气儿，所以朕准了。准什么成亲？等万国朝贡结束，朕就下旨。成亲？怎么不愿意？臣愿意。行了，回去吧，告诉太子，让他别整天板着脸，朕看了都烦。还好，皇帝是助攻，不是敌人。父皇找你做什么？陛下说，让臣妾好好对殿下，还说要给我们赐婚，就这些。殿下，你开心吗？开心。听说你要和太子成亲了，太好了，本宫终于能看热闹了。这人是来看热闹的。来，跟本宫说说，你们俩是怎么好上的？是不是太子主动？他那种冷冰冰的人是怎么追人的？哟，太子殿下来了，来得正好，本宫正帮你媳妇儿回忆你们的恋爱史呢，占有欲真强。拓跋公主，你很闲？对啊，很闲，所以才来找你们玩。本宫帮你测试一下，太子到底有多在乎你。拓跋公主，适可而止。本宫就知道，一试就试出来了，看到没？他这是吃醋了，吃大醋。行了，本宫今天玩够了，走了。对了，太子殿下，你媳妇儿说你是闷骚，本宫觉得她说的对。我什么时候说过她是闷骚？闷骚？臣妾没说过，是他瞎编的。本宫是，但只对你一个人骚。殿下，你不喜欢拓跋公主来吗？她太丑，但她很好玩。你喜欢她，臣妾只喜欢殿下。防身用的，万一有人想害你，就拿出来。多谢公主，她虽然爱闹，但确实是个值得交的朋友。最近累，去放松一下。唉，殿下不下来，本宫看着你就好。殿下，一起泡嘛。故意的。殿下猜。别怕，没事了，没事了。本宫会查清楚是谁干的。萧何杀人了，虽然是为了自保，但还是查到了，是北戎的余孽。北戎，拓跋越的叔叔想夺权，借这次万国朝觐混进来，想刺杀本宫，挑开两国争端。拓跋公主知道吗？与他无关，他已经在回去的路上，本宫派人通知他了。别怕，本宫在。多谢，保重。朕有旨，皇帝诏曰：天命君陆青辞与太子萧恒情相悦，即完婚，钦此。殿下，你笑了？没有。有？没有。殿下，晚上回去，臣妾奖励你。什么奖励？不告诉你。没什么，就是觉得像做梦一样，不是梦。殿下，疼吗？疼，那就不是梦。殿下，谢谢你。谢什么？谢谢，等我。
本宫该谢你，谢谢你来了。东邻国太子慕容涵参见陛下，路上遇了风浪，来迟了。怎么了？没什么，东陵太子有点不对劲。久闻天命君大名，今日得见，果然名不副镇。扔出去。殿下，你至于吗？他看你的眼神，本宫不喜欢。臣妾只喜欢殿下。天道之子，本太子要定了。别挣扎，睡一觉就好了。慕容涵，殿下，殿下您冷静啊！贝芒，去吧。儿臣去就回。醒了，睡得还好吗？你想干什么？本太子想要什么？边境3城，还有你。你知道我是谁的人吗？太子萧行的人，但那又如何？本太子既然敢动你，就不怕他找上门。你笑什么？我笑你不知道自己在惹什么人。殿下，不好了，有人杀进来了！我就知道，他一定会来。你以为他只是个太子？你以为边境3城就能换我？我男人是天道。人呢？萧痕，你想要人，就拿边境3城来。臣妾就知道你会来。他们碰你哪儿了？没有，就绑着。本宫来晚了，不晚。萧何，你赢了，但本太子想知道他到底有什么好，值得你单枪匹马杀过来。你想他是本宫的人，从身到心，从前世到今生。殿下，你身上都是血，不是本宫的。殿下，你刚才那句话，哪句？从前世到今生。本宫等了20年，你觉得本宫在想什么？本宫在想你会是什么样子，从哪儿来，什么时候来。想着想着，就好像等了很多事。殿下，臣妾喜欢你。本宫也是。1拜天地，2拜高堂，夫妻对拜。从今日起，陆青瓷是本宫的人，谁敢动他，本宫让他灰飞烟灭。殿下，接下来要做什么？你想做什么？臣妾想……本宫终于娶到你了，臣妾也终于嫁给殿下了。殿下，等等，那个，臣妾紧张。本宫在，别怕。殿下，臣妾找到个好东西。这该死的传承，本宫也会了。你是本宫的 bug， 本宫愿意用一生来修复。殿下，你从哪儿学的？殿下，你学坏了。本宫只是实话实说。殿下学坏了。本宫只对你坏。殿下，你说那个国师现在在哪儿？可能在另一个世界修别的 bug 吧。那臣妾祝他早日修完。